迷思破解，只要咳嗽都可以喝枇杷膏吗？错，并不是每一种咳嗽都适合喝枇杷膏，特别呢是在感冒初期、喉咙发炎肿痛以及痰很多很稀，这些时候呢都不适合喝枇杷膏，因为枇杷膏来讲，它的性质是偏凉润，而且又甜，容易生痰生湿。通常会比较适合感冒后期的干咳，如果不确定自己的体质适不适合，也可以在喝之前先问问医师哦。